是婚姻的原丁国小甲五地社区来合作举办食农教育的参访，到伫家己的庄仔头的番薯田甲蒜头田来采收着农作物，互囡仔朋友更加了解家己的家乡。 虽然讲落雨命，不过拢无影响到囡仔去学番薯的心情。加上这是头一摆，所以讲大家拢感觉真好耍，真新鲜。第一次采地瓜吗？嗯，那感觉怎么样？感觉就是非常的好玩。为了表囡仔会使更加了解家己的家乡，元中国小甲五地社区合作办食农教育。看看那个稻子啦，那个蒜头啦，还有那个地瓜，让他知道说。 农事的一些经验，让他们体会一下。希望透过这款活动，让囡仔对家己的家乡有进一步的了解。嗨，我是映彤，记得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要开启小铃铛哦，站起来！